么是拉丁膏？就是要把身体涂黑的那个膏吗？身体可以变黑的那种。那个很有用吗？很有用，可是它刚涂的时候你看不出来它会变黑，就刚涂它跟乳液一样，拉丁膏是白色的。是哦。对，然后你会隔天睡起来的时候才会发现自己变黑。才变黑啊？那像西弟说他比赛的时候那个膏要卸掉，要卸好多天，是真的吗？它会慢慢自己退掉，大概要1-2个礼拜。哦，他那个涂不错，涂到酱油膏的。结果你妈妈变包公了。就我妈不知道啊，所以她就把它当成如意涂，因为它外面的包装是写英文的，然后看起来就觉得开了妈妈一个大玩笑，真的耶！看起来以为那包装很高级，是很高级的如意，所以她就把它拿来涂。后来去到菜市场，每一个人看见江妈妈都唱一首歌，有我包青天。去菜市场没看妈妈就开闸。对啊，就很黑。好，那2位就来。